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最可爱的 VTuber 顺宇燕。教给大家的影片呢是未来一浮游大陆的攻略，我相信这一关算是不少人的噩梦吧。今天顺宇手把手带你通关。影片开始前，如果还没订阅顺宇的频道，也不妨动你的小手订阅一下哟。一样，在关卡开始之前，我们先了解敌人，先看看本关比较麻烦的敌人。第一只是异星蛾，血量还算高，射程也偏远，炮灰很容易被加速清掉，山猪没死掉之前很难打到，是有点麻烦的敌人。第二只是异星海豹，也同样会躲在山猪后面偷打，不过姆特是可以打得到的，尽量不要让海豹堆叠起来，数量多起来对付就有点麻烦。接下来就是最可怕的 BOSS， 血量超高， DPS 也超高，推援速度非常可怕，没有控场或弹弓非常难对付，有无数人被山猪推爆，我就不多说了，在前期真的是非常强力的一只 boss。 接着我们来看一下队伍，我们的队伍使用的是四炮灰龙猫加姆特的组合，这队伍的重点是超能猫，不过其实嘉年华并不是特别需要，没有购买的玩家们也不用太担心，另外氪金那些也都几乎20等，不用怕没加时打不过。另外当然不只有我这个队伍可以打过，我相信有许多没有超能猫的朋友，所以我们有另外三个比较拼命的组合，一种是三炮灰搭配三阶基本腿，这队伍的主力会是基本腿加姆特，因为三阶基本腿会有对异星善于攻击的能力，所以打起来会轻松许多。第二个可以利用狂乱，如果你有狂强狂鱼都可以用，例如利用无坦加龙猫加姆特，或者三坦加狂鱼加姆特，你也可以把这两个合起来，把狂鱼加入第一种队伍。第三种是靠机器肉的漂流，基本可以用四坦龙猫加姆特加漂流，如果没有控场没有狂乱没有三阶基本腿还想要过，基本上只能靠超级，如果真的连相对应的超级都没有，那比较建议的是先等有合适的角色再去打会比较好。讲完了敌人跟队伍，接下来进入战斗吧。战斗初期会有一些天使敌人，在这段时间利用姆特缓慢的推过去，如果推得慢一点，在关卡开始2分46秒之后会出现第一只异星蛾，可以利用这只异星蛾将姆特叠成两只，不过这场打得偏快就没有叠了，另外宝物也要刷满哦，没刷满的话不建议打，那我们就先快转。另外山猪会在塔血量低于60万的时候出现，前面在缓慢推过去的时候，肉盾建议出强猫就好，因为本关的战线过长，肉盾出太多很容易卡战线，等碰了之后再慢慢补上其他肉盾，这样可以比较避免卡线，超能猫也要记得放，要不然会被山猪直接推爆哦。紧接着 boss 登场，如果前面超能猫叠得够多，在开场就可以有效限制住山猪的行动，可以看到山猪从出场那一刻就一直陷入缓速的状态，推进能力大幅降低，整个没有威胁性。另外要额外注意钱包的问题，如果钱包快见底了，可以不出战斗猫，改成三坦加超能的除猫模式，保持控场跟炮灰的频率比较重要哦。
最后击败 BOSS， 可以看到超能从头控场到位，真的是太稳了。接着就去爆塔吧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，不知道这部影片是否有帮助到各位，如果帮助到各位的话，也不妨分享给身边玩猫战的朋友哦。喜欢的话也不要忘了给秀一个大大的赞，下次还会做更多角色介绍，有问题的话欢迎在留言区提出，每周都会制作猫战，不想错过制作的朋友也不妨开启小铃铛哦。我是秀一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